大家好，我叫李子柒，来自四川绵阳。对我来说，现在的生活可能主要是以一个放松一点的状态为主，所以自然一点，随心一点，开心就好。因为我爷爷他当过下乡厨子，所以这道菜我是第一次是看他做的，不见得他可能有多好吃，但是是我想让大家看到的，这属于我的回忆，至少对我来说这道菜是非常有意义的。掌声欢迎李子柒。日出而作，日落而息，纯天然的美食以及最古朴的生活方式是我这一生的追求。好可爱的邻家小女生，我想问子柒现在从事什么行业？我是一名 DJ。 DJ 反差太大了吧。从事 DJ 几年了？严格说是我是2006年学的嘛，然后从2007年一直到2013年都一直是在酒吧驻场。我现在就没有在酒吧里边驻场，就偶尔可能会接一些派对打一打，然后更多的时间可能是在乡下生活。是厌倦了城市的烦扰吗？因为以前一直在酒吧上班会特别吵，现在会更多的喜欢安静一点。那今天带了一道什么样的美食呢？上方鸡枞。我对面的八位 boss 一定也很想吃，赶紧用第一环节食之初体验，有请我们的秀色川菜团。在云南四川大山深处，有一种由白蚁培植的极品美味鸡枞菌。鸡枞之所以能在食用菌中独树一格，除了肉厚肥硕、鲜甜香脆外，还因其别有一种动物性的肥美。上方鸡枞的上方及火腿最正中的一段，无骨无皮，鸡肉纤维均匀致密，肉质最好。将鸡枞和火腿切片叠放在盘中，以2斤条辣椒做点缀，入锅蒸上20分钟即可，没有加入一丝调味品。鸡枞如火了火腿里的鲜香，产生最原始的味素，这也就是上方鸡枞最朴素最珍贵的味道。简单的料理方式，取自然之食材，寻找大自然的原味，也许这是一道能让你真正找回初心的美食。我看一下那边的表情很奇怪，西西干嘛这样的表情？非常非常咸，没有放盐，已经没有放任何调味品，没有放盐，没有放任何调味品。问一下素强，你觉得好吃吗？味道怎么样？我很喜欢肉，但是我就是不喜欢咸的。我是福州人，我吃甜的。不好意思啊，福州太热了，晒黑了啊。这边的八位 boss， 你们感觉怎么样？今天你用的这个鸡枞菌，我觉得你还是花了血本的。这个鸡枞菌其实很珍贵的，但是今天你其实这个鸡枞菌被毁了，你知道吧？真的是有够味。他们都太客气了，什么都没有，就一个咸。你们都是福建人，我问一下我们湖南的朋友，不是很适合。湖南人也不行，买的太咸了。东北的这个口味基本上都是很咸的啊，但是可能也不及这个咸，因为刚才上来的时候我以为是咸菜。我觉得这道菜适合下粥，挺好。他们家开粥铺的，他只要看到任何菜都想到他们家的粥。那第一环节，食之初体验，用亮灯灭灯告诉我。第一环节，面前还有4盏灯，子柒感觉如何？他们提的意见都非常好，因为这道菜确实我也知道它非常咸，我自己吃我都觉得它非常咸。那你为什么还敢把它带到我是神的舞台上来？就是我觉得它对我蛮重要的。我是跟爷爷奶奶长大的。那爸爸妈妈呢？爸爸妈妈在很小的时候没了。这
这道菜是我看我爷爷做的，然后他以前做过湘厨，小时候也没人带，然后就跟他一起帮他烧火呀，然后帮他递递盘子。有一次看见他做了这道菜，就趁他不注意的时候偷偷吃了一个，因为那时候穷，没有吃过什么好的东西，记忆中他是很好吃。对，它代表的已经不是味道了，它是一种情感。那你现在有没有就是亲手把这道菜做给爷爷吃呢？没有，没有这个机会，因为我爷爷在我读小学五年级的时候已经去世了，然后之后是跟奶奶长大的。爷爷是我一个遗憾，因为我从小是他们带大的，就是没有他们就没有我，就我可能已经死掉了。然后就是我还没有报答他的时候，他就已经我是出生九天之后就跟我的外婆外公一起长大，外婆去世的时候我也是没有见到她最后一面，所以我和子柒一样有心中的这种遗憾，没有办法在自己长大成人之后能够去报答他们。也许这道菜两道非常好的食材，可能他们在一起没有碰撞出一个完美的火花，但这是子柒爷爷的亲手的一个厨艺。就像我很想念我外婆给我做的红烧鱼，也许你们吃到了也会觉得说这是一个很家常的味道，但对于我来说就是家的味道，就是外婆的味道，就是最好的味道。我是跟爷爷奶奶长大的，记忆中它是很好吃。没有他们就没有我，就我可能已经死掉了，就是我还没有报答他的时候，他就已经你年纪很小，很早就出来工作。我14岁就出来打工。你10岁出来能做什么？当服务员，一个月的基本工资是300块，然后偶尔有时候打烂一个杯子啊，打烂一个盘子得赔，然后就拿到手200多块，其实还好，我觉得那时候够用了啦。后来是因为我跟师傅去学了打碟，因为我去学这个，说实在的，可能也就是为了活下去吧，没有说我有多喜欢音乐啊什么，这个话太假了，就是为了我觉得他工资高，我觉得工资高，然后。就觉得我可以就是赚到这些钱，然后给我奶奶。子柒的生活呢相当的不易，但她靠她自己的双手活得相当的精彩。那未来最大的梦想是什么呢？跟我奶奶在一起开心一点，就是平平淡淡一点，舒心，就有时候两个人待在乡下，然后种种花，种种菜，然后种好多好多果树，种好多好多各种各样的花，各种各样的蔬菜，每天早上起来就是摘一些花，然后把今天要吃的蔬菜采回来，然后就一天就不出去了，因为外面太阳很大，希望一直能过这样的生活就可以了。子柒呢现在在网上很火，你上传的这个做美食的小视频给大家介绍一下，现在火到什么程度？还好，因为做这个短视频，也就是我很早之前的一个想法。其实我视频里面拍摄的就是我跟我奶奶种的，然后我们种什么，我就拍什么，家里有什么拍什么。点击率有多少？20多个视频，应该有5000多万的播放量吧。就是说，如果4位 boss 买完这道菜之后，在网络上推广，子柒也是可以起到一定的帮助作用的。那接下来，到了对面4位流动 boss。你们做抉择的时候了，30秒的时间，请思考。对于你的生活，我非常祝愿你。对于菜品，不好意思。没事。我小时候其实也经常会去偷吃那种就父母刚做好的一些东西，然后也会觉得说自己家里面穷的时候吃到的最重口味的东西它会非常的美味，所以我理解他的这种状态。我刘登，那么于总请出价。我出价3000，加以后合作所有菜肴的20%的毛利。我出3000，为了儿时的记忆跟未来的向往。狮子队抉择，全力逆转。子柒，你的决定是？
柒，你的决定是？我的决定，我选择林总。好的，恭喜。恭喜我们福州24楼的林总和子柒达成签约意向。我把这道菜带过来，可能也是因为我想想他，我想想他，因为他最后有一句话打动我，他说这也是他最珍贵的儿时的回忆。我觉得这就够了。